有耶和华帮助我，我必不惧怕。人能把我怎样呢？在那帮助我的人中，有耶和华帮助我，所以我要看见那恨我的人遭报。投靠耶和华，常是依赖人；投靠耶和华，常是依赖我。这时候我们一起读耶和华，我们一起来唱诗歌，轻轻听。主耶和华，你说你是帮助我们的神，我们并不惧怕。人能把我们怎样呢？是的，主耶稣，我们要再次来说，主耶稣，你随时随在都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当我们愿意来呼求你，当我们愿意来到你的面前的时候，主耶稣，你随时随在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我们再一次把我们自己交托仰望给你。主，我们也将今天我们能够聚在这里一起来祷告，也交托仰望给神。主，你说凡有2、3人共主名在地上聚集，主你就在我们中间。谢谢主，愿你的同在主要充满在这里。主，愿你的话语再次来激励，再次来使我们灵命苏醒。谢谢主，向祷告奉耶稣基督名求，阿们。阿们，我们请坐。我们来读今天的经文，是在诗篇118篇17节。诗篇118篇17节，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经文。诗篇118篇17节，我们一起大声来念一遍。来，我必不致死，仍要存活，并要传扬耶和华的作为。那我再说，我必不致死，仍要存活，并要传扬耶和华的作为。然后我们再来唱一首诗歌，除你以外。有谁
间交给会牧师。
接主。他说他虽然会紧张，但是他一定要为主做见证。啊，太棒了！原来上帝的安排是要我们同行啊，一起为他做见证。好，那我想说，就是等一下的时间，我就会交给叶赫来分享他的生命见证。好，那我以他这个为主有感，大家可不可以给他一个原住民的掌声？好，我们先会开始做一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你一直看顾我们的生命，你知道我们的软弱与痛苦。谢谢你大能的手一直扶持着我们。今天我能够站在这里做见证，完全不是靠我的力量，而是靠你的恩典。我们要将一切荣耀都归于你，求主使用我的见证，成为别人的鼓励，使更多人能够来更深的认识你，看见你。将接下来的时间交托在主手中，求主带领我们。如此祷告是奉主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这个就是妈妈说我需要一段经文，然后我就在查找诗篇，我就看到这一句，我就觉得很有一点感触我把它分解就是把它解读成：我必不致死，人要存活，并要传扬耶和华的作为。我必不致死，因为神亲手带着我领过走过死荫的幽谷。人要存活，因为有神美好的心意，神美好的恩典计划，让我站在这里宣扬神的恩典，为主做见证，并要传扬耶和华的作为。这个是在我2024年12月9号，因为再次不明发烧，然后那时候伴随肩颈以上坚硬，还有头剧烈疼痛，先生就带我去国外挂急诊。我的感染科医生为我做头部 CT， 然后意外发现了这颗将近2公分，将近3公分的瘤。然后当下知道的时候，觉得怎么会是我？我才这么年轻。然后之后，神外的主治医师会诊的时候说，这颗是会长大的瘤，而脑部是没有空间受挤压的。若不去处理它，再长大些受压迫，脑部神经是会造成身体永久性的伤害。在这之前，我都以为这只是比小手术再大一点的手术，可能就只是皮肉组织切开，然后拿掉缝合这样而已。我想的就这么简单。然后接着医生就说这个要开颅我就当下晴天霹雳，我开颅我说当下我就有点在抖，我就说医生是我想的那个开颅吗？要把那个头骨锯开那个开颅？医生说是。那你有打算这次安排手术吗？那时候其实就软脚了，因为刚好先生也不在，那时候他可能去柜台帮我处理其他的事。然后我清楚记得我浑身都在抖。太惊吓了，然后我就回医生，我说我想想看，我说这算重大手术吧，我要和家人讨论一下。但因为那时候高烧不退，感染科主治医师收我住院，那一夜在急诊室等楼上病房的我睡不着。我记得丈夫也在我身边，他牵着我的手说：“怎么会？你怎么会长这个嘞？”但是你放心，我在你身边。之后他也是被我赶去上班因为日子还是要过嘛。那时候的我心很硬，口更硬，嘴上说的没事，遇到就遇到啦，就是死着，我就是怕的要死，就是怕我以后就是做了这个手术会不会就起不来，看不到老公了，看不到小孩了，然后更怕手术之后就算成功，可能会留下一堆后遗症，或者是植物人就是水脑那样子不好的状况，然后反而给家人更多的负担，生病真的会胡思乱想。然后那次住院住了6-7天，先生陪伴我，先生感觉得出来他其实很没有心思上班，一直陪着我。我们夫妻在住院的时候挂了台大跟北荣的神经外科，出院后我们就带着病理报告去北上评估，确定手术是必要的。台大的那个医生是说，因为这个瘤靠近我的右眼视神经近0.02mm很近，然
然后北荣的医生是说，靠近海马回。最后我和丈夫讨论完之后，就选择在北荣做颅底手术。那个颅底手术，他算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医生，叫许明全主任。然后大概12月中的时候，我们去，就是12月中的时候我们去咨询，然后1月初之后再回诊安排手术日期。主任让我等候秘书回复告知手术日期。这段期间我一直想着，我希望手术日期呢在过年后的那1、2周，因为我可以大吃特吃，可以先吃饱，然后再去上手术台。对，然后在1月21的时候，我就收到秘书的通知，然后他的日期是在2月7号，然后我就赶快翻那个日期。哇，2月7号就是过年完那一周吗？我就哇，怎么这么好？然后从那时候开始，我就一直努力吃、努力喝这样，然后努力做好工作的交接。到2月5号，我和先生带着一大咖行李箱北上求医，然后我们先去阳明山看我的爸爸，再帮妈妈、孩子们安排好离北荣最近的饭店，因为我希望手术一睁开眼，我看见家人，看见孩子们。然后接下来一系列的医院排检，吃吃喝喝，我很认真的吃到2月6号的晚上11点59分。对，因为12点要计时嘛，然后连护士都在笑，怎么量血压、体温都找不到念和？念和就是在吃的路上还没回来。对，我是很认真吃的。然后到2月7号，安排了早上第1台手术，大概早上6点多的时候，我看见三舅，还有阿碧舅舅，还有喜乐弟弟、婆婆跟妈妈，还有孩子们在病房。我原先知道，因为家人平时要上班也很忙，所以不敢要求家人们都能陪同我。但因为天父的慈爱、丰盛的恩典，让我深刻的感受，我有一大家族的疼爱，我是大家的宝贝，更是天父捧在手上的宝贝。全家为我祝福祷告，三舅按手为我用诗篇23篇祷告。三舅说：耶和华是念和的牧者，念和必不致缺乏。主使念和躺卧在青草地上，与念和在肯安息的水边。主使念和的灵苏醒，为主的名引导念和走义路。念和虽要行过死荫的幽谷，念和也不遭害怕，因为主与念和同在。主的杖、主的竿都安慰念和，在敌人面前，主要为念和摆设宴席。主用油膏的念和的头，使念和福杯满溢。念和要一生一世念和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念和。念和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然后祷告完，我就真的是很谢谢妈妈，谢谢婆婆，谢谢喜乐，还有丈夫三舅、品酒，还有我的公公，如此的爱我，更谢谢天父赐给我这么棒的家人。于是，在家人的护送下，我到了手术室外，丈夫陪同我，他紧牵着我的手，一路这样紧牵着这样。然后他跟我说，你要往亮光走哦，你不能往暗的地方去哦。如果岳父还是阿公阿嬷来接你，你不要跟他们走哦。他真的这样说。对，而且他说你不要跟着走，千万不要跟着走哦，我在外面等你哦。然后我就推进去手术室，在台上冰冰冷冷，然后我把心里想说的话都说了一遍。然后我也向上帝求说，亲爱的上帝，如果我必须要失去记忆，能不能让我忘记那些所有不开心的、捆绑我的事，让我真的成为重生之人？于是我就看着那个手术室的时间，然后问了那个护士现在几点，然后8点几分我就睡着了。对，我是7点进的手术室，下午2点48分推出手术室往加护病房前进。然后我听见不知道是天喜还是天乐说：“你认得我吗？你记得我吗？”然后听见妈妈、婆婆、儿子说：“你很勇敢哦，妈妈加油哦。”又听见女儿说：“护士阿姨，你可以帮我妈妈活下来吗？”对，然后我接着就看到丈夫的眼神担心又放心，然后也看到三舅的眼眶红红的看着我。那时候的我太痛太晕，但是我真的很感动，我就觉得是啊，这就是我的家人，深爱我的家人。然后到了2月8号早上，这个是我刚刚推出加护病房的时候。然后到了2月8号早上一早，徐主任来加护病房查访说：“念和，恭喜你，手术很成功哦！”哇，那一刻我真的是落泪流。我感谢神，感谢自己的全身替我出来打赢这场胜仗，顶着还剧痛的头，还有谢谢主任跟主任团队。中午探访时看见
先生跟儿子来的时候，护士就有告知，下午可以转普通病房但是要等病房，可能到傍晚到晚上就说不定。之后状况也好些了，疼痛减缓。有和主护聊天，主护说：“燕和，你真的很会找医生呢。”他说：“徐主任真的是这方面的专科，而且主任的手术都要排到很远这样。”我说：“哈，可是我12月9号发现这个脑瘤，然后12月中带着报告来北荣，1月初我就安排手术，1月21收到通知说我2月7号手术我从发现到手术短短58天。”主护就说：“哇，那你真的很幸运主任的手术都要等3到6个月才排得到，而且又是我希望的年后那个期间。”对，但我觉得我又再一次感受天父的慈爱，在我只有想还未所求的时候，天父已经为我安排好。他是走在前面为我们预备道路的神，我们只要信，只要顺服，不要怕。手术恢复的时候没有太理想。在2月底又再一次住院，然后急诊有抽脊髓液，初步判定是脑膜炎。这一次又住了10天的院，感谢家人不停的守望祷告。徐主任排除了脑膜炎，但发炎指数太高，必须用抗生素跟其他的那个药物治疗。那我感谢妈妈在家中帮我照顾2个小孩，然后接送孩子煮饭我才能安心住院治疗。也很感谢天喜跟婆婆在医院照顾我。丈夫就是肩扛大任，要承担家里的开销，他必须要上班。然后在3月3号的时候，有一位北荣的总牧师探访我，并送了我一本圣经。然后我起身坐在那个床上，然后牧师说要为我祷告，我本来是盘腿坐着。然后我看到牧师把他的行李包包都放下，对着牧师放下，然后他就这样子跪着，我就马上从盘腿，然后我就跟着跪在那个病床上，我就跟着这样祷告。然后祷告的时候，我其实感动的不仅是周牧师口中的祷告，更感动的是怎么会有一个我不曾看见过的人，然后第一次就为了我这样的疾病而跪下向天父祈求。上帝的爱是如此之大，谢谢周牧师，我又再一次感受天父的爱。然后到3月5号，周牧师又再次探访我，关心我状况有没有好一些，并和我一起领受圣餐。在一次又一次的恩典慈爱，经历了恩典慈爱后，上帝也应允我在手术台上的祷告，使我成为真正的重生之人。因为我发现，就是手术之后，我真的发现自己需要这一位神，也使我更渴慕神的话语。这中间我不断受家人的关爱，哥哥嫂嫂还有舅舅公公婆婆，还有秀霞姐姐，台中的家人，还有我的老板，他们都不断的送那个丰富的营养食品。谢谢妇女会还有默默的关心红包。所以之后我就时常看手机的福音信息，经络断文，然后并自己查找解读，分享在我闺蜜的群组里。我想着有一天我能和姐妹们一起在组里读神的话语。今年4月23日时，我在医院度过。那时候我为自己挑选的一个礼物是一本很漂亮的圣经，然后我一直放在购物车里，也不停的在姐妹群里分享。就在不久后的一天，我的姐妹涵涵在群组发问，她说有哪些神的祝福的话语或经文他是这样询问。然后那时候我其实就是看，怎么会是问这样子？平常我没有分享到，那时候真的考到我们。我就想说，我虽然一直分享信息，但这些信息没有考到神学院榜首的那个祝福讯息。于是我就感觉时机来了，我就说，还是我们下次聚会开始，我们就研读圣经，充实自己，以后也不用怕那个巫婆会问到我们。然后6月13号就开始了我们第一次姐妹读经，一直持续到现在，每周线上读经。感谢神一次次深深感动姐妹，也感动涵涵引领涵涵回家，使未受成年洗礼的涵涵愿意回到主的爱中。涵在8月3号在松茂教会由卓牧师施成年礼。8月1号礼拜5的时候，涵涵突然问我：“你能跟我一起敬拜吗？”我想我只是看到的时候，我想都没想，我就说好啊，我愿意为主敬拜。
然后后面他传那2首诗歌，我就想说哇，这2首诗歌我都没有听过，我从来都没有听过，但就是蛮有信心的，觉得没关系啦，唱错就唱错，我为主而唱的。当然我还是有认真的反复听这2首诗歌。然后到周日早上预备的时候，我仍感觉不太熟，但是到了会堂，主牧师为我们先为我们接下来的服事祷告，敬拜开始，站在台前1月以下，我的口自然就开了，而且非常顺畅。我深信是主在我的身后，感谢主，蛮有信心的主，盼望的主，不断浇灌充满在我们当中。然后那次回来之后，你可以先看这个影片，小影片。它原本是一个影片，但是我们先看这样也可以。对，后面那个是涵涵那天就是受那个清分洗，然后回来之后我就开始每天早上和丈夫在赖里面我就写祷告文，有时候也会用语音和丈夫、孩子跟妈妈一起祷告，也每天为姐妹写祷告文，我们一起祷告。一开始都只有涵涵跟怡秀2个阿妹，因为以琳那时候还会有所感动，但我们3姐妹就不愿意强迫她，我们就不停的祷告神，经过神的加引。神真的是信实的神。就在几天后，我在姐妹群里发完祷告文之后，我立即传讯息给丈夫说，我说哇，我好希望我今天能看到3个阿妹。然后赖的讯息同时就叮咚，第一个讯息是涵涵阿妹，然后4分钟之后叮咚，哇，是怡琳耶，是怡琳的阿妹呢。我那时候跟董董在通话，我真的是很感动，然后当下真的很感动，流下喜乐的泪。然后在第3个阿妹是秀，然后我当下我就跟董董讲，我说我要用我的生命影响我的姐妹。然后我感谢神，我真的看到3个阿妹。怡秀跟涵涵也很惊喜、感动，感谢神。我们深信神要动工了，神的恩典慈爱与我们长存，从今直到永远。然后不要忘记有这一位神，他陪着你走过后你要走的路。是需要很多很多的时间。那我相信有些人会知道，就是我们家还有跟你那我们虽然结合成为姻亲，但是我们中间好像有一个很大的就是一个墙在那里。那董董那时候跟我讲，就是我们就是关系变得很好的时候，我的儿子跟我讲说，妈妈，伊娜真的变了。而且我看到你们的关系这么好，最大的受益人是他。然后他说这种感觉比世界和平还吃完爽，对。然后对我听了也是很贴心，就很安慰这样。
然后我的孙子允乐，他不是参加儿童营会吗？然后营会结束之后，我没有先让他回去，让他留在这边，可以多跟哥哥跟那个恩嘉和一起打球。所以我就跟他的爸爸妈妈讲说，让他多留在这边，然后多打球，多运动这样。然后伊娜也说好啊，他如果整个暑假都要在这边也没有关系这样。然后就后来有一天的晚上，那个允乐他在我的房间，然后他跟我讲说，奶奶他很会聊天，然后会聊很多这样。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讲，他说奶奶那个妈妈她越来越像你了。然后我就觉得就有一点不太懂，我说啊你说什么？没有，我说妈妈越来越像你了这样。然后我就说那怎么说呢？然后他说妈妈现在会祷告，然后会读经，然后还会讲很多有关于上帝的事这样。然后我就说哇好棒！其实我当下听就心里就在感谢神说主啊，真的是谢谢你，就是让那个的生命这样子的一个很美好的改变。然后我就跟娱乐讲说，娱乐你喜欢妈妈这样吗？他说那当然啦，就这样。对，然后那这是儿子他的丈夫跟孩子的看见，然后感受到妈妈的就是生命的改变。那身为婆婆的我看见的是伊娜她身上的馨香之气，那个馨香之气是她渴慕神又读神话语而有的馨香之气。那我曾经看到一则分享，他说若要观察一位真正的信徒，不是要看他在外面的服事，然后对外人的言行举止和做人处事怎么样，而是他在家中如何与每一位家人相处，以及跟每一位家人的关系如何。因为在外面可以随时戴上面具，但在家里人嘛，在最了解你的是什么样的人，除了创造你的神之外，第二顺位就是你的家人了。那突然忘记要讲什么然后就是伊娜这样子的一个改变我们是花很长的时间，甚至是他一开始他们结婚，然后到现在我们都不停地在为他们祷告我们通过家庭祭坛跟后来3年前我跟姐姐、妹妹跟弟弟，我们4个人有一个 RPG， 然后我们也是不间断的。然后其实上面所列出来的，我今天用这个我们的群组里面，就是打伊娜或者是念和的那个相关字，然后里面提到的全部都是为伊娜祷告的事项，然后为东东还有他们的婚姻，还有为就是我的孙子孙女跟亲家母祷告的。然后我这样整个看，因为我的手机前不久重置，然后最近抓出来是大概30-40条这样这个就是我们每周的 RPG 的祷告。然后我要说的是，就是要改变一个生命，不是人可以做的，但是人可以做的就是祷告，然后守望祷告，而且是不间断的，然后而且是就是不间断的祷告然后再来，那他的改变就是他天天为家人祷告，然后有几则因为我跟他讲说，有一天我跟他讲说，就是妈妈会建议你就是常常为你的先生、为你的家庭、为你的家人祷告。那我觉得你可以就是用打字的，或者是直接祷告的。然后因为我说你祷告完之后，有另外一个人说阿妹那个祷告就会就是很信实然后后来他就很顺服，然后就很听婆婆的话，然后就开始就是天天的为那个他的先生家庭祷告。那下面我的儿子也很乖，他也都会说阿妹阿妹阿妹这样。那我相信就是这个家庭，就是神一定会常常的眷顾，然后神的恩惠跟慈爱，然后很多的那个奇妙的事情会发生在这个家庭当中。那每一件事的发生以及它的过程，都是神最细腻的策划。当然，那个结果就必定是最美好的。
我来分享，就是一个玻璃苹果啊，就是一个玻璃苹果，它要从上面掉下来，它一定是会碎掉的。但是呢，有千丝万缕的丝线在底下这样子交叉的就是围着然后以至于那个将要破碎的生命，它就没有整个就是掉下去。或许它在这个千丝万缕的丝线下可能会碎一些，但是它不至于掉到低谷去。那这些千丝万缕就是肢体，就是家人，还有弟兄姐妹，以及刚刚伊娜所提到的，就是周牧师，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牧长子，还有教会的弟兄姐妹。我也常常在就是我们的祷告同工群组那边会提到，就是为伊娜的身体，然后为她的家庭，然后为她跟东东的婚姻来祷告。那今天真的是看见就是我的长子长媳他们的一个生命的改变跟这个家庭的改变，然后一切荣耀归于神。然后我们现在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耶稣，主啊，你是慈爱的神，是怜悯的神。主啊，你乐意将每一个救恩放在每个人、每个家庭当中。主啊，我们真的是谢谢你。主啊，也愿你将那一颗顺服的心、谦卑柔和的心放在每一个人、每一个你的儿女以及每个家庭当中。主啊，让我们可以在主你的委身之下，与你共同创造一个美好的家庭跟生命。谢谢主耶稣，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